变胖，我是水肿。我这不是变胖，这不是变胖，这不是变胖啊！这不是变胖，这不是变胖，这是水肿。那是因为我还没用瘦脸霜。里面有红豆水晶萃，能让肌肤紧实 Q 弹。六生态紧缩毛孔，还有积雪草能抚平我们的细纹，洋甘菊保湿镇定我们的肌肤哦。看到了没有？所以我不是变胖，我是水肿。水肿没水肿，所以我现在赶快把另外一边推完，我赶快把它推完。再说我变胖啊，我只是还没推完而已。瘦脸霜在手，推推推，那个小丽丽，赶快去买，拜拜。